各位朋友大家好，这次要为各位介绍的产品是车用曲面镜。此曲面镜组为双镜组，可直接挂于车内后视镜。每组曲面镜后方皆附有弹力挂钩，将挂钩挂于后视镜上方，稍微施力将曲面镜往下推，即可将曲面镜装上。此镜组除了可以单独使用曲面镜，亦可于曲面镜左右两边及下方加装小镜子，可微调角度，增加视野范围。加装的小镜子也可直接拆下使用，因彩磁铁吸附，用完直接放回原位即可，是一款非常实用的产品。